OK，这个好，这个好。哎呀，挡住嘴巴了。跳得好快，跳得快，小鸟1.1。中国鸟人卫东，在泰国丛林又将遭遇什么？他又将拍摄到哪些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的珍稀鸟类呢？冉冉升起的朝阳唤醒了烤鸭。生活在丛林里的动物、昆虫和鸟类开始了一天的悠哉与雀跃。鸟儿们也许想不到，当它们在丛林里自由自在地雀跃时，一举一动受到了中国湖北籍资深鸟类摄影发烧友卫东的高度关注和精心细致的拍摄。哎呀，挡住嘴巴了，有点过爆，快，等它转头吧。对。作为中国鸟类摄影资深发烧友，卫东于2010年一次偶然的机会开始接触野生鸟类摄影，从此一发不可收拾。拍鸟是一种崇尚自然、热爱自然的表现。我爱人完全支持我拍鸟，因为这样的话就能带动我儿子拍鸟。所以说，我们全家人寒假、暑假都是出门观鸟和拍鸟。因为爱好和家人的鼎力支持，8年来，卫东拍鸟的足迹从内蒙古到海南，从江苏到西藏、新疆。足迹不仅遍布了中国的大江南北，而且还创造过连续18个小时单人自驾1500公里追鸟拍鸟的疯狂记录。截至目前，全世界已发现鸟类品种约1万多种，卫东已经拍摄到了1000多种，占世界鸟类品种的1/10。作为中国野生动物保护协会会员，如今他不仅是中国生态摄影网野生鸟类摄影资深大咖，而且他所拍摄的一些野生鸟类的图片还先后获得了国内外摄影大赛的许多奖项。2014年4月，不谙英语、不懂泰语的卫东，凭着在网络上搜集到的泰国鸟类资源分布特点和拍摄攻略，第一次开始他在泰国的野生鸟类拍摄之行。当时2次自驾云南白发岭拍长尾阔嘴鸟，2次都没有拍到。当时一着急之下，就决定去泰国拍长尾阔嘴鸟。因为痴迷，2014年的泰国之行，卫东不仅拍摄到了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的长尾阔嘴鸟，还拍摄到了这张难得的以小欺大大盘尾追打双脚犀鸟图。不仅获得了鸟类网站年度摄影大奖，泰国之行也给他留下了难忘的记忆。泰国的鸟都相对来讲，比较容易拍一点。泰国的野生鸟类约有1000多种，约占世界野生鸟类品种的1/10，是亚洲乃至世界有名的野生鸟类观鸟圣地。2014年的泰国之行，卫东收获颇丰的同时，也不乏遗憾。2017年6月，卫东通过网络和泰国朋友取得联系后，决定再次赴泰国寻鸟拍鸟，弥补2014年的遗憾。宋老师，你好，我最近打算去一下泰国，我关心现在鸟况怎么样，尤其是我喜欢的巴色东，能不能拍到？现在泰国鸟况还可以，南部鸟可能会好一点，巴色东应该能拍到。
呀，欢迎你们来泰国。那就好，只要能拍到1种巴士东，我都很满意了。通过微信与身在泰国的网友宋老师联系以后，卫东计划本次拍摄从泰国东北部的考亚国家森林公园保护区开始，再到距离考亚国家公园约100多公里的 Sakret 环境研究站保护区，然后返回到位于泰国中部的首都曼谷，从曼谷再去泰国佛披府、大城府和龙仔错府境内的几处野鸟栖息地，最后再到泰国南部最大也是野生动物和鸟类品种最多的港卡章国家级森林公园保护区，寻觅拍摄这张表上计划的8大类100多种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的鸟类。与喧闹，直接和事先联系好的泰国翻译梁中柱先生赶到距离曼谷180多公里的泰国考亚国家级森林公园保护区，与在此等候多时的泰国鸟类保育协会会员，即专职鸟导艾伦和阿育瓦会合。这个是鸟导。你好，你好，Nice to meet you。Nice to meet you。高兴能够见到你。麻烦你了，这是。在考亚国家级森林公园保护区，卫东最想拍摄到的是羽毛艳丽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的蓝耳翠鸟和阔嘴鸟科属中的暗阔嘴鸟。当晚不顾旅途疲惫，卫东和梁中柱、艾伦、阿育瓦一直在详细的商讨拍摄事宜，结果却让卫东有些失望。暗阔嘴鸟，这个鸟很好，这个鸟我很喜欢，中文名字叫暗阔嘴鸟，是一種美麗的、非常美麗的小鳥。這個我們很喜歡。這個概率多大？อันนี้โอกาสแค่ไหนยังยืนยันว่า50-50เหมือนเดิม这个也是50-50啊，也是50-50，我是希望多一点80-90。你有80-90吗？哦，商讨完拍摄计划，已是夜半3更。心情有些郁闷的卫东虽然很疲惫，但是却没有立即休息。刚才第一次和鸟导见面，这次来把我所想拍的那些目标鸟，比如说阔嘴鸟系列。翠鸟系列，我点名点了5-6种，但是鸟导的意思可能只能看到1-2种，并且概率都是在50%左右，所以说现在心情还是有点郁闷。但是不管怎么样，我们观鸟拍鸟人总是期待着奇迹出现。按照习惯，无论明天怎样，他都会提前检查保养一下镜头和相机，确保明天当鸟类出现时能够正常拍摄，镜头或者相机不出故障。泰国东北部的这一片葱茏茂盛的原始丛林，位于泰国呵勒府、纳空纳玉府、沙拉五里府和巴真五里府4省交界地，总面积有2168平方公里。1959年正式被定名为泰国考亚国家森林公园，是泰国第1个国家森林公园。作为泰国有名的旅游胜地，公园里分布了有3000多种植物、56种兽类和320多种鸟类。那么，卫东此行考亚又能拍摄到哪些鸟类呢？
在遮天蔽日、步履维艰、蚊子、山蚂蟥丛生的原始丛林里，卫东跟随鸟岛艾伦徒步寻觅了大半天，不仅没有发现他特别想拍摄的蓝耳翠鸟和暗阔嘴鸟，甚至连其他鸟类也是难觅其踪，或者是惊鸿一现，无法拍到。挡着了！啊，我着急，气死我了！没有，哦，真是倒霉，刚刚来拍视频就没了，往哪边飞了？长时间在丛林里徒步寻鸟，体能消耗很大，很容易让人疲惫。看不到鸟着急，偶尔看到了鸟却拍不到，让卫东更加的无奈。鸟岛艾伦是看在眼里，急在心里。กังวลมากๆเลยเพราะว่าบางครั้งคือหลายๆคนคาดหวังอยากจะมาเห็นอะไรเงี้ยคือเรามีโอกาสมาที่นี่ในทริปนี้น่าจะแค่อาจจะเพียงครั้งเดียวถ้าเราไม่เจออาจจะไม่มาซ้ำตรงนี้แล้วอะไรเงี้ยก็กังวลมากๆว่าจะไม่เห็นอะไรเงี้ย当卫东和鸟岛艾伦感觉今天的拍摄可能一无所获，着急与无奈时，在丛林里的小河边，疲惫的他们意外地发现了苦苦寻觅的蓝耳翠鸟。等了大半天，最终快门也许就几秒钟，也许几秒钟都没有。这个从早上等到晚上，一天下来快门门岸，确实有沮丧的感觉啊，但是还是乐此不疲。第二天又去了，那第二天继续守，第二天没有，第三天继续守，就是这样无怨无悔。经过耐心的蹲守，卫东终于相对圆满地收获了蓝耳翠鸟俏丽可爱的样子。蓝耳翠鸟属于小型鸟，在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属低危品种鸟类，有灵栖和水栖两大类型。灵栖类蓝耳翠鸟主要栖息于山林，以昆虫为主食；水栖类的主要生活在水边，以鱼虾为主。它们主要分布在东南亚各国。拍摄到蓝耳翠鸟，卫东郁闷的心情有了些许舒缓。每一次离家外出拍鸟，卫东都牵挂着家人，并与他们分享收获。哇，老婆好！我很好。你辛苦了，招呼我们仔仔了。仔仔在不在？仔仔在，等一下啊。哎。好乖哈，听妈妈话。知道了。好 ，OK。泰国天气很热啊，你在外面要注意安全，然后注意防暑。我这里阳光灿烂，风光明媚，就是温度有点高。好的，照顾好自己，预祝你们拍摄成功。好，谢谢老婆。拜拜。拜拜。妻子的理解与支持，也是卫东爱鸟拍鸟的主要原动力。虽然当天没有拍到暗阔嘴鸟，他计划明天还要去继续寻找。然而出乎卫东意料的是，当天夜里的一场大雨和清晨的乌云笼罩，让一早起床的他心情有些沉重。为了鸟，我们还是得去呀。雨后的丛林异常湿热，暗阔嘴鸟的踪影依旧难觅。偶尔遇到惊鸿一现的其他鸟类，依旧还是不好拍摄。长时间的徒步与体能消耗，让卫东既疲惫，心情也有些许失落。山里的天说变就变，清晨乌云笼罩，还没到中午变成了阳光明媚。天气晴好，犀鸟开始在树冠亮相，山黄鸠在枝头雀跃，肉垂麦鸡也悠闲地在草地上觅食。这些鸟类也都是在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记载的鸟类，卫东自然也把它们
一一收入相机。天色将晚，眼看拍摄目标鸟暗阔嘴鸟的计划又要落空时，在返回驻地的路上，暗阔嘴鸟却意外地现身了。那个角上啊，那边有水，可能有。哦 ，OK， 哦，我看到，暗阔嘴鸟。这下拍视频。这是此行收获的第一只阔嘴鸟。你看我这个，哎 ，OK。我 review。暗阔嘴鸟刚刚是在求偶，哒，这个翅膀在扇动，就是向异性表示这个炫耀。มันเหมือนกับแบบว่าเป็นพฤติกรรมขู่พอผมเปิดเสียงอะไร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รับ 鸟音有2种，一种鸟音就是我叫出来吧，就是你滚蛋，这是我的家，这是我的地盘，你滚。一种同一个鸟，还有一种鸟音就是发出来，你快来吧，我们来交朋友吧，就这样，都。 ข้อนี้น่าจะเป็นข้อแรกมากกว่า 我不在了，ไปแล้ว 飞了 ，OK。往下飞了。暗阔嘴鸟主要分布在缅甸、越南、老挝、柬埔寨、泰国，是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09年鸟类红色名录保护鸟类。萌态十足的阔嘴鸟在全球有3属14种，暗阔嘴鸟是泰国7种阔嘴鸟之一。因为鸟类季节性迁徙的原因，卫东最终只能以主要收获蓝耳翠鸟和暗阔嘴鸟结束了考亚国家公园的行程。按计划，它的下一站就是考亚东部100多公里的泰国 Sakret 保护区，目标就是拍摄泰国国鸟，同时也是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保护鸟类带氏火背鹇。Sakret 环境研究站位于泰国东北部，距离首都曼谷200多公里。保护区面积78平方公里，是泰国有名的蛇类研究基地、动植物保护区和鸟类保育区，也是泰国中小学生认识鸟类、学习生态保护课程的主要场所。卫东的到来得到了所长苏拉切温索通先生和卡诺蒂研究员热情欢迎。ไม่มีปัญหาครับที่นี่ยินดีต้อนรับนี่ก็เป็นที่ที่เราจะเห็นไก่ฟ้าได้น่าจะง่ายที่สุดของใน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แล้ว在泰国朋友们的陪同下，卫东坐上保护区的观光车，顺着丛林里的车行道，开始了寻找泰国国鸟的旅程。这里是这里的工作人员，在这里有工作了10多年。他现在是这个叫声不是火背鹇的叫声，在火背鹇缺少食物的时候，他们也在这条道路上撒食，然后通过它的这种叫声，告诉火背鹇有食物吃。他等于现在在帮助我，用这种叫声把火背鹇引过来。我现在就在这里安静的等待就可以了。尽管在研究站工作了29年的歌利央尼荣保育员卯足了劲儿呼唤国鸟，可是带氏火背鹇依旧没有露面。等待中，恰逢研究站来了一群前来观察学习鸟类知识的泰国小学生，卫东与他们进行了一次互动交流。สวัสดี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เด็กๆรู้ไหมลูกเดาให้เดา洛格亚 ，yes！ 这张照片就是白鹤，就是洛格亚。每一年都冬天来我们江西鄱阳湖越冬，这个就是拍摄于江西鄱阳湖。与孩子们的互动交流很快结束了，卫东又开始漫长的等待。就在天色将晚，卫东担心拍摄国鸟的计划似乎又要落空时，期盼已久的国鸟出乎意料地出现在了他一直蹲守的林荫小道上。
仪态万千的戴氏火背鹇之所以被誉为泰国国鸟，源于历史上泰国国王拉玛五世曾把此鸟作为国礼赠送给法国，于是便有了国鸟的美誉。而之所以被定名为戴氏火背鹇，则是为了纪念深入研究过此鸟的法国自然学家皮瑞·梅达瑞德·戴瑞德。目前它主要分布在泰国、柬埔寨、老挝和越南的常绿、半常绿刺林、混合林地、竹林、灌木丛中。从考亚到萨克瑞特环境研究站，泰国东北部地区4天的拍鸟日程很快结束了。对卫东而言，这次泰国行开局难称完美。下一站，他将与在曼谷工作的好友宋迎涛会合，在泰国中部首都曼谷周边佛披府、大城府和龙仔错府拍摄。宋老师，嗨，来，好 ，OK， 那是藏北风啊，那个潮是藏北风的潮，不是？宋迎涛是中国驻泰国一家企业的员工，也是卫东在中国生态摄影网神交了近4年，却始终未曾见过面的网友。因为喜爱野生鸟类拍摄，宋迎涛在泰国工作8年来，足迹遍布了泰国境内各大鸟类栖息地，先后拍摄了泰国境内分布的800多种野生鸟类。他在中国、泰国和其他国家一共拍摄到2000多种野生鸟类，是一个名副其实的野鸟摄影资深大咖。对于卫东的到来，宋迎涛非常高兴。恰逢周末，他专程陪同卫东来到距离曼谷130多公里的佛披府佩布里市的一个黄胸织布鸟。哇，这个你看没有？这潮多好，这个。哎呦，真漂亮！这个你看，这鸟就在影展一下。这个好，这个真好。黄胸织布鸟主要分布于东南亚和中南半岛一带，中国云南也有极少量分布。它们喜欢栖息在开阔的原野、河流、湖泊、水渠、芦苇地、沼泽等较为潮湿的地方，也出没于水稻田、果园和庭院中的树上。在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被称为鸟类杰出建筑师。它不仅身姿可爱灵动，更有工艺品般精致的鸟巢作品。野鸟拍摄，近是出好作品的硬道理，而隐身伪装就是不影响鸟类前提下近距离拍摄的主要手段。宋迎涛专门带来的野生鸟类拍摄伪装帐篷，让卫东可以挤进鸟巢拍摄。当天骄阳似火，气温接近40度，帐篷内如桑拿般酷热难耐。卫东实在是为了汗流浃背，保持形象，要不然就穿短裤头子了，汗就像游泳池出来一样的。好，不错，这下搞到了飞上枝的飞板。沉浸在每一次快门声快感中的卫东聚精会神，完全把酷暑置之脑后，捕捉到了大量的黄胸织布鸟精彩影像。飞板扇动翅膀，然后扇动翅膀，女朋友快来快来，老婆快来。拍摄完黄胸织布鸟之后，宋迎涛把卫东带到海边一个水坑边。这个小水坑貌不惊人，却是附近海边一处难得的淡水水坑。因为许多鸟经常来喝水或洗澡，被宋迎涛发现，成为了一个特别的鸟点。看上去也不大，好像水面也不是很干净啊。这个有鸟来吗？这个周边那边是海，这些一般的池子的这个水呢，都是略微有点咸。这块是可能是周边唯一的一个淡水。你看这鸟是说着鸟就来了，说着就来了。对，几乎是每天早上和每天下午。
卫东在这里非常幸运地见证了世界自然保护联盟红色名录保护鸟类火斑鸠的精彩求偶表演。水坑边火斑鸠的爱情宣言让卫东感动。流浪狗利用水坑的猎杀行动，也让卫东见识到自然法则的无情。这种情况，当然了，救它也是不可能的，这也只能是自然法则吧，自然规则。当晚霞染红天边，收获颇丰的一天拍摄画上了完美的句号。明天，卫东将前往泰国首都曼谷市北部的大城府哇特普然蒙寺庙和西南部龙仔错府冲洛莫寺庙拍摄。目标鸟是珍稀鹦鹉品种以及能够产出燕窝的金丝燕。位于泰国首都曼谷北部大城府境内哇特普然蒙寺庙，距离曼谷70多公里。寺庙规模虽然不大，但在佛教盛行的泰国，这座寺庙的廊檐、屋角或者寺庙内的树木，跟泰国其他地方的很多寺庙一样，常年会栖息着各种各样的鸟类，成为泰国人鸟和谐相处的一大特点。庙的历史是比较长的，尤其是一些老庙，老庙历史比较长，朴素参天，以树洞为主。泰国基本上都是佛教，佛教的话不杀生，所有的动物如果是生活在庙里，那是最安全的，和尚还会对你进行保护。就像那个的树一样的，在和尚眼里，树也是有生命的，它树生病了，它也不会砍掉，就是让它自然倒掉。而枯树就有很多树洞。选择树洞做巢的鸟类提供了非常非常好的机会。刚才就有一只赵娟，就在卫东和宋银涛讨论泰国寺庙对鸟类的保护作用的时候，他们一直等待的亚历山大鹦鹉憨态可掬的出现。萌萌的亚历山大鹦鹉是亚洲最大的长尾鹦鹉，主要分布在泰国、阿富汗、巴基斯坦、印度、尼泊尔、不丹、斯里兰卡、缅甸、柬埔寨、越南等国家。当天下午，在泰国首都曼谷西南部30多公里的龙仔错府冲洛莫寺庙，卫东的目标是拍摄以出产燕窝而著称的爪哇金丝燕。哦，掉下来个燕子，你赶快捡起来。有些鸟你知道不？可能就是说它那个窝做的可能更浅，所以有些小鸟稍微一动弹就会掉下来了。哦，因为太高了，它送不上去了，你知道不？啊，它就放这儿，买那个面包虫就开始喂。等这个小鸟长大之后，它又再也放了。寺庙成为爪哇金丝燕的家园，一些不小心掉落地面的雏鸟得到寺庙工作人员。睁眼睛了，睁眼睛了，新的感觉。睁眼睛了，你看没？再睁一下。善待众生，爱护环境，在佛教文化盛行的泰国一直备受推崇。这也是今日泰国依然保持着丰富的生物多样性的一个重要原因。在首都曼谷西南130多公里的佛披府，泰国皇家莲帕密环境研究所卫东惊奇地发现，这里原本是生活污水处理研究机构，但却吸引了200多种鸟类常年栖息此处。那么，它的奥秘又是什么呢？始建于1990年的泰国皇家莲帕密环境研究所，是已故太皇普密蓬为佛披府生活污水净化、保护当地生态环境而捐资修建的。该研究所总占地面积3000多亩，
主要采用阳光、风吹、7种草本植物过滤和红树林4大纯自然净化的方式，对佛皮府日常生活污水净化处理。过滤池里的昆虫蚊蝇，红树林里的鱼虾蟹贝，污水净化池里各种鱼类，为栖息在这里各种水禽和蜥蜴等动物提供了充足的食物来源。在中国古诗词中屡屡提到的白鹭，既是世界自然保护联盟红色名录保护鸟类，也是环境研究所种群数量最多的鸟类。70多只来自印度尼西亚和中国台湾地区的斑嘴鹈鹕常年栖息于此。它们和羽毛亮丽、仪态万千的彩鹳同属世界自然保护联盟红色名录中的保护鸟类。作为这里的明星鸟，它们是卫东特别渴望的重点拍摄对象。Very good， 距离也合适，光线也合适。又是丰收的一天，卫东的喜悦溢于言表。明天他将继续南下，到达此次泰国行的最后一站——港卡章国家森林公园保护区。他又会遭遇到什么？又能拍摄到哪些鸟类呢？1981年建立的港卡章国家森林公园保护区位于泰国南部，距离泰国首都曼谷200多公里。总面积将近2920平方公里，是泰国最大的国家公园和重要的野生动物保护区。2005年被列入世界自然遗产。保护区内有400多种鸟类，被誉为亚洲地区世界一流的观鸟、赏鸟、拍鸟圣地。依托当地丰富的鸟类资源，保护区周边的村庄建立了许多以鸟类为主题风格的农家旅馆。好，关先生你好，文老师好。在港卡章山下萨曼观鸟中心，一直等候卫东的鸟导阿文和观鸟中心老板萨曼，用精心准备的泰国炒面热情欢迎卫东的到来。Thank you。中餐来了，这个是泰国炒面，很有名。看上去就很漂亮。你先尝一尝这个那个柠檬哈，就放一点然后给它有酸味，就把那个油降下来，然后有补充营养。这个花生辣椒放在一起，好吃，确实好吃。这一次多久没吃饭了？3天3夜了。收鸟手3天3夜。对。鸟导自己排。哇，好东西！我下次要带着我老婆、儿子，也来吃这个。近年来，由于越来越多的中国鸟友到鸟类资源丰富的泰国观鸟拍鸟，本来就热爱自然的阿文，2012年返回泰国，便开始从事鸟导职业，足迹遍布泰国各大野生鸟类栖息地。而出身于野生动物摄影师的观鸟中心老板萨曼，更是港卡章的当地通。退休以后，成为港卡章公园边上的旅馆老板兼鸟导。卫东希望在他们的带领下，朝阳普照山林，卫东一行顺着山道觅蓝翅八色鸫的踪迹，大半天过去了，始终一无所获。无奈之下，只好来到港卡章国家森林公园山顶这个被当地人称为鸟洞的固定拍摄点，由徒步寻找式拍摄变为定点蹲守式拍摄。而鸟洞则是公园为了方便摄影发烧友，用黑色编织袋搭建的。
这个鸟叫什么名字？等一下，我看看。你说那个应该叫什么？叫什么钟？漫长无声的等待中，卫东希望的蓝翅八色鸫依旧没有出现。就在他准备放弃蹲守鸟洞时，一场白腰雀鸲和棕颈钩嘴梅的觅食之争和厮打突然出现在他眼前。白腰雀鸲在这找食，棕颈钩嘴梅也在这找食，他就把棕颈钩嘴梅给赶走。棕颈钩嘴梅被他赶走了，想想不服气，突然又冲过来搞他一下，哎，非常精彩，把白腰雀鸲吓了一跳，跑掉了。白腰雀鸲赶走了棕颈钩嘴梅，终于可以放心地给鸟宝宝们喂食了。所有这一切均被蹲守在鸟洞里的卫东认真地拍摄下来。蹲点守候相对来讲轻松一点，因为是坐着守嘛，就人没有那么辛苦。最为关键是在泰国，蹲点守候可以不晒太阳，我们前2天已经晒成黑人了。归途的路边，卫东意外遇到了毛色艳丽、有着卡通般长相的长尾阔嘴鸟。虽然2014年的泰国之行他拍过这种鸟，但是却没有拍到雕草筑巢的长尾阔嘴鸟。我现在录视频，等一下进巢的时候拍飞吧，想拍那个瞬间出巢的那种瞬间。因为我刚才已经观察到了，它要出巢的时候会把头先摊出来，先这样看一下，然后这个时候就要高度集中思想，抓拍到可能性还是很高的。属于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濒危物种红色名录中低危鸟类的长尾阔嘴鸟，主要分布于喜马拉雅山脉的山路地带、东南亚一带。中国西南部、广西、云南极小地带也有分布。树干弯那个地方，哪一弯的树干？2个，它下面2个弯的，对，那么弯呐，那么低啊！哇，知道这个，然后那个，这样啊。同样是在公路边，卫东还收获了爪哇马口鸻。爪哇马口鸻主要分布在泰国、缅甸、越南、老挝、柬埔寨一带，平时不易见到，而一家3口母子温馨相偎相依的样子更是难得一见。估计它还有多久小鸟会出巢呢？差不多1个礼拜就可以飞了。1个礼拜就可以飞了。它是在白天睡觉的，如果没孵化的时候是公白天，晚上是母的。在回酒店的路边，卫东还收获了当天最后的惊喜——大金背啄木鸟。同样位列世界自然保护联盟2012年濒危物种红色名录。头顶霞冠，背部羽毛金黄，体色艳丽，有着丛林医生美誉的大金背啄木鸟，同样是鸟人们的所爱。漂亮，视频也漂亮。它转过来一点就好了，没有逆光，是吧？视频我早就录了2分钟了。好，大金背啄木鸟属于猎形目啄木鸟科，主要分布于泰国、印度、中国、菲律宾以及大泗他群岛，通常在海拔1500米以下的低山和平原常绿阔叶林和混交林中栖息。第1天的野拍没有拍到目标鸟八色鸫。4日一早，在鸟导的建议下，他们决定换一种方法，到港卡章保护区山脚下村民瑟姆家搭建的2个鸟点收点待鸟，期待着奇迹的出现。同样是酷热难耐，同样的无可预知和等待，卫东期待的奇迹真的能够出现吗？
先生刚刚介绍这里有巴色东，我希望能拍到巴色东，希望今天有好运气。在第一个鸟点，一波接一波的鸟儿和兽类让卫东应接不暇。沐浴。刚刚到时候，不要太着急，对，不要急着拍，因为它出来的时候，它先调查右边、左边安不安全。如果它觉不安全，有声音，咔嚓咔嚓或有什么变动不对劲，它就跑了。先让它到它的地盘来喝个水、玩个水，对，再开始拍，不然的话就拍不到了。这讲得非常对，经验教训。OK。虽然在第一个鸟点收获多多，但是目标巴色东依旧没有拍到。卫东转移到村后的一片竹林环绕的第二个鸟点，在村民色姆搭建好的伪装棚里，卫东终于见到了此行最想拍的巴色东——蓝翅巴色东。在这一片竹林下隐秘的地方，一对蓝翅巴色东夫妻正在辛勤地哺喂着他们的一窝宝宝。色彩丰富艳丽的巴色东主要分布在东南亚一带，被认为是世界上最美丽的鸟类之一。全球共有32种巴色东，而泰国就可以拍到14种。蓝翅巴色东以身体具有红、绿、蓝、白、黑、黄、褐、栗等鲜艳的颜色，在中国被列为国家2级保护动物，极为罕见。为了一窝嗷嗷待哺的宝贝们，蓝翅巴色东夫妇非常勤劳，喂食频次也很高，每次回巢嘴里都叼着满嘴的蚯蚓。在不影响鸟儿的伪装棚里，卫东时而拍照，时而拍视频，着实过足了瘾。这次泰国行相对来讲季节还晚了一点，但是在这么优秀的鸟导的带领下，我是拍得非常满意，我感觉到收获特别的大，就是比旺季去收获都还大，所以说特别感谢他们。为期14天的第2次泰国追鸟之旅转瞬即逝，卫东收获了80多种泰国鸟类新种，这些鸟大多都是名列世界自然保护联盟红色名录中珍稀保护鸟类。通过这些美丽的鸟儿，卫东进一步领略了泰国自然之美、生物多样性之美，更深入地体验了泰国的人文之美。对卫东来说，先后2次泰国行所拍到的鸟类，还仅仅是1000多种泰国鸟类中的小部分。未来，对于美丽丰富的泰国鸟儿，他依然有着更多的新期待。